岁的时候，脸上的肤色如同婴儿一样。有人问他有什么秘诀，他说我只是很早就绝育了。刘元成先生到了80岁的时候，身体仍然十分的硬棒。他说自己寡育已经30年，所以血气精神就如同当时一样。庐陵州和尚90多岁了，还能走远路，健步如飞，而且头发胡须都没白。他说没有别的方法，只是在壮年的时候就要节育了。太仓人张翠90多岁了，仍然是耳聪目明，还能作画。有人问他原因，他说我平生也只是玉心较淡，玉是节制而已呀。要知道老而强健是人生第一快乐的事情，而能够如此的原因不过是节饮胜欲而已，而且常人学起来也并不困难呀。彭祖说以月写两次，一年24次的原则就是谨慎节育的方法。素女说人到了60岁的时候应当要避守精致而勿泄，这就是持为戒慎的方法。而我则认为彭祖素女那个时代的人先天的禀赋比较厚，所以才会有如此的说法。像今天各时代风气如此的焦薄，因此就不能够把彭祖素女的说法认为是绝对的标准。况且是元气较弱的人，更是应当要加倍的节制，小心谨慎呀。不是一明朝徐州有位徐姓少年，英俊潇洒，才华出众，而且又颇有名气，不到20岁就中了进士，被朝廷选派担任松江府节推的官职，亲戚朋友都非常的羡慕他。然而他却十分的好色，娶了十几位娇美艳丽的宠妾，每天过着纵欲无度的日子。赴松江府上任不到一个多月就虚脱幽亡了，他的十几位美妾也全都改嫁别人了。故事二隐于生的人长得十分的俊美，但是喜欢淫欲。有一天晚上他梦到城隍责备他，并且计算他所犯淫欲的次数，鞭打他数十下。隐于生醒了之后，发现自己的两条腿全都变成了青紫色，两腿于是就开始溃烂，而他病了一个多月就死了。在七万恶淫为首，百善孝为先，据说是森罗殿上千级不义的帖，则由此可知鬼神喜欢孝顺而厌恶淫欲的心非常的强烈。阳世间的法网虽然有漏洞，但是却难逃阴司法律的制裁，人怎么可以触犯鬼神所厌恶的罪行呢？所以自古以来荒淫耽溺于女色的人没有不丧家亡身的，至于老年之人
尤其更是不应该再娶年纪轻的小妾，因为我既然管他不了，他就会恨我，特别的深呀，这种的怨气所积，就会损得消福啊，而且少年的情性很难掉福，尤其更是有不止于此的，那怎么能不戒呢？况且年纪大了，就像山头落日的影子一样，自己的老命正是朝气难保，竟仍去祈求鬼使早日到来呀，自己去见阎王，为何要那么笨呢？付诸夫妻行房后，或是梦一后，三五天之内不可以下冷水，例如洗冷水澡，也不可吃冷饭凉饮及凉药。如果有病的时候，必须要服用凉药，也要对医师明说，夏天不可以贪凉快，冷天也不可以冒风雨。如果犯了个忌讳而行房，男人容易的阳痿，女人容易的乳痿，而且四肢冰冷，肚疼而死。又夫妻若不谨慎小心的预防，谨守禁戒，孕妇就会容易流产，所以常常会有前半月怀孕受胎，而后半月却发生了流产的事情，并且不知道为何如此。如果妇人屡次的流产，将会使肝末受伤，终身不会怀孕。避免的方法就是妇人有孕受胎之后，夫妻便需要分床或是分房，不可以行房，如此才不至于流产。倘若受孕之后依然行房，就算侥幸生下了儿子，也必定是多病体弱，难以养大成人。因为在母亲胎内的时候就已经受伤了，所以夫妻不可以不谨慎，以免造成日后的悲伤和痛苦。又有些人为了要求生儿子，竟然用丸散置入子宫，或是服用邪门的春药，这种旁门邪术不但不能帮助的子，而且突然的造下罪孽，伤得又伤身啊。以上的道理本来应该是为人父母必须教导儿子媳妇的，但是世上的父母却多是不便为儿子媳妇明讲，因此在此为大家说明，但愿人人都能珍惜自己的身体，也珍惜子女的健康。孙真人说，人的身体是气血结合而成的，不是金银铜铁打造的，所以在色欲上如果不加以节制的话，开始的时候不觉得有害，但是久而久之，日积月累的损伤必然会使精髓亏损，气血败坏，最后导致死亡。因为人的气血必须每六天才能行走完身体上的六处经络，必须七日经络进通太阳、阳明、少阳、太阴、少阴、厥阴等六经，得到疏解，气血才完成通行一周。因此每行房一次，一经的气血就会受到损伤，
必须要在等七日周行到此经的时候，才能够复原。所以《易经》上说七日来复，就是要人休养七日的意思。但是许多人还没有到七日，便又行房，导致一伤再伤，因而百病丛生。因此特别立下限制，以作为节育保身的基础。20岁的时候以七日一次为准，30岁的时候以14日一次为准，40岁的时候以28日才一次，50岁的时候因此15日才一次，到了60岁的时候，精髓血末已经不再发生了，此时应该及早的断除色欲，禁绝房事，不可以再行房了。以上限制的日期是专指春秋二季而言，若是冬夏二季，则因为夏季的火气极热，发泄无余，冬季的水气极寒，底藏极密，因此冬夏二季最好还是以断欲为主。如果能遵照以上的限制，可以确定延年，若是违背不加节制，必然就多病减寿。至于夫妻间的保身立命戒期，以及天忌地忌人忌，在《寿康保健》这本书中有详细的列举说明，倘若不戒，不知忌讳，则生子不育，形体难全，必有凶灾。况且人身的气血流行，原是和天地间的节气相应，如果在不适当的时日交血，则容易使气血不和，精气损伤，远较其他的时日走血还要严重百倍。至于神明降茶或佛菩萨的圣诞日，如果夫妇不守境界而淫污冒犯亵渎的话，将会遭受谴责，而且有损阴德。因此世上有人虽然是循规蹈矩忠厚老实，却常常会有多病不长寿的祸患，以及功名被飘、年寿被减的恶报。这些往往都是由于在夫妇闺房之礼上不遵守戒忌的缘故啊，所以仅将戒日及天地人忌列表进录于后，愿为人夫妇者都能够遵守，以保福寿安康。戒期戒由犯者报应，正月初一、初三、初五、初六、初七、初八、初九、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九、二十、三、二十五、二十七、二十八、二十九、三十，天腊玉帝孝事人神气度命月朔万神都会斗降五虚祭六号祭雷斋日每月同上会日午变言罗天子但四天王巡行每月同玉皇上帝带阳公祭三元将四天王巡行每月同三元将上元神会月望每月同四天王巡行每月同三元将长春真人但三师神奏是四天王巡行每月同月会日每月同天地仓开日斗
像每月红人神在因每月红一天一日即借四天王寻情每月红月会司命奏事每月同四天王巡行每月同月小吉借二十九消禄夺计夺计夺计减受损受夺计夺计减受减受夺计夺计减受减受损受子待吉夺计得并减受借其借由犯者报应二月初一初二初三初六初八十一十四十五十七十八十九二十一二十三二十五二十七二十八二十九三十月朔一点晴广王在万神都会福德土地正神单斗降文昌帝君旦雷斋日冬月帝君旦释迦牟尼佛出家宋帝王旦张大帝旦四天王巡行阳公祭四天王巡行释迦牟尼佛般涅槃月王太上老君旦四天王巡行东方渡将军旦四殿五官王旦至圣先师孔子会陈观音大士旦普贤菩萨旦四天王巡行月会日斗将入神在因四天王巡行月会司命奏事四天王巡行月小吉借二十九夺计夺计的或消禄夺计减受夺计夺计消禄夺计夺计减受夺计得并减受借其借由犯者报应三月初一初三初六初八初九十二十四十五十六十八二十二十三二十五二十七二十八二十九三十月朔二殿楚江王旦斗将玄天上帝旦雷斋日六点变成王旦四天王巡行牛鬼神出阳宫祭中央五道旦四天王巡行月望玄盘代号天上帝旦四天王巡行准体菩萨旦中月大帝旦后土娘娘旦三毛向天地苍开日子孙娘娘旦四天王巡行月会日斗向七殿泰山王单人神在阴苍劫至圣先师旦四天王巡行月会司命奏事四天王巡行月小吉借二十九夺计夺计减受夺计产恶胎夺计夺计损受减受夺计得并消禄夺计减受借其借由犯者报应四月初一初三初四初六初七初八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二十二十三二十五二十七二十八二十九三十月朔八殿都市王旦斗降万神善化文殊菩萨旦雷斋日南斗北斗西斗同降阳宫祭释迦牟尼佛旦万神善化善恶童子降九殿庭等王旦四天王巡行纯阳祖师旦四天王巡行月望钟离祖师旦四天王巡行天地苍开日时变转轮王旦天地苍开日子为大帝旦眼光圣母旦四天王巡行月会斗降人神在因四天王巡行月会
司命奏是四天王巡秦冯月小吉成二十九夺季夺季幽拍减寿减寿夺季幽拍且死减寿夺季损寿夺季减寿减寿夺季得并减寿借其借由犯者报应五月初一初三初五初六初七初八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二十二二十三二十五二十六二十七二十八二十九三十月朔南极长生大帝三斗降帝腊五帝小定人官爵九毒日阳公祭九毒日雷斋日九毒日南方五道在四天王巡行天仓开日天下都城黄旦丙灵公旦官圣将神四天王巡行夜子时为天地交太月望九毒日四天王巡行九毒日天地元气造化万物之臣九毒日张天师旦孝娥神旦四天王巡行九毒日月会日九毒约九毒日斗降人神在阴四天王巡行月会司命奏是四天王巡行月小吉戒二十九按此月宜玄戒为是夺既夺既消禄夺既妖王其祸不测妖王其祸不测妖王其祸不测损寿萧禄夺季三年内夫妇俱亡妖王其祸不测三年内夫妇俱亡妖王其祸不测夺季妖王其祸不测妖王其祸不测妖王其祸不测得并减寿借其借由犯者报应六月初一初三初四初六初八初十十三十四十五十九二十三二十四二十五二十七二十八二十九三十月朔斗降阳公祭南善不周转大法轮天仓开日雷斋日四天王巡行经宿如来旦景全龙王旦四天王巡行月望四天王巡行观音大士涅槃南方火神旦四天王巡行雷祖旦观地旦月会日斗降人神在阴四天王巡行月会司命奏是四天王巡行月小吉戒二十九夺季夺季损寿损寿夺季夺季遭回禄消禄夺季减寿夺季得并减寿戒其戒由犯者报应七月初一初三初五初六初七初八初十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八十九二十二二十三二十五二十七二十八二十九三十月会阳公祭斗降中会日宜作初七雷斋日道德腊五帝小生人善恶魁星旦四天王巡行阴毒日大祭长真坛真人旦大士至胡萨旦三元将四天王巡行月望三元将帝官教及四天王巡行三元将七王母旦太岁旦增福财神但四天王巡行月会斗降人神在阴阳宫祭四天王巡行地藏菩萨但月会
司命奏事四天王巡行月小吉戒二十九夺计夺计损受减受销路夺计减受减受夺计减受夺计夺计销路夺计减受夺计得并夺计减受戒其戒由犯者报应八月初一初三初五初六初八初十十二十四十五十六十八二十三二十四二十五二十七二十八二十九三十月朔许真君但斗将北斗但司命造君但雷声大地但雷斋四天王巡行北斗大地但西方五道但四天王巡行月望太阴朝元一焚香守夜四天王巡行天曹略刷真君降天人心福之臣宜斋戒存想即使四天王巡行汉桓侯张显王但造君夫人但月会日斗将至圣先师孔子但阳公祭人神在因四天会是四天王巡行月会司命奏事诸神考校四天王巡行月小吉戒二十九夺计销路夺计遭回路夺计减受报王平交减受销路夺计得并减受夺算借其借由犯者报应九月初一初三初八初九初十十一十三十四十五十七十九二十三二十五二十七二十八二十九三十月朔南斗旦自初一至初九北斗九星降此九日举宜斋戒五瘟神旦四天王巡行斗母旦都大帝旦玄天上帝飞升斗母降宜戒孟婆尊神但四天王巡行月望四天王巡行金龙四大王但日宫月宫会和观世音菩萨但四天王巡行月会日阳宫祭斗降汝神在因四天王巡行药师琉璃光佛但月会日司命奏事四天王巡行月小吉戒二十九消路夺计夺计消路夺计夺计夺计水得减受减受夺计得并为吉减受戒其戒由犯者报应十月初一初三初五初六初八初十十一十四十五十六二十三二十五二十七二十八二十九三十月会明岁腊四天王降斗降三毛旦下会日达摩祖师旦天曹考察佛涅盘日大祭色欲四天王巡行四天王降一戒三元降四天王巡行月望三元降下元水府孝吉四天王巡行三元降阳公祭四天王巡行月会日斗降北极子为大地降人神在因四天王巡行月会司命奏事四天王巡行月小吉戒二十九夺计一年内死夺计损受夺计一年内死减受夺计减受夺计得并减受戒其戒由犯者报应十一月初一初三初四初六初八十一十四十五十七十九二十一
二十三、二十五、二十六、二十七、二十八、二十九、三十。月朔斗，降至圣先师。孔子旦七月大帝，旦四天王巡行天苍开日太以救苦天尊，旦四天王巡行月望，四天王巡行上，旦夜犯下，旦夜犯阿弥陀佛，旦太阳日宫，旦阳宫祭张仙，旦四天王巡行略刷大夫，降月会日北方五道，旦斗降汝神在阴，四天王巡行月会司命奏是四天王巡行月小吉界二十九夺己夺己消禄夺己夺己男死女死其祸绝四大凶夺己得病见受借其借由犯者报应十二月初一初三初六初七初八十二十四十五十六十九二十二十一二十三二十四二十五二十七二十八二十九三十月朔斗降天苍开月雷斋日略刷大夫降王侯腊世家如来成佛之臣四天王巡行出巡内务日采素三元君朝真四天王巡行月望四天王巡行南月大地大阳公祭天地交到天由上帝但五月神降四天王巡行司命朝天奏人善恶三清与地同降考察善恶斗降人神在阴华严菩萨但四天王巡行诸神下降察访善恶夺己夺己减受恶及夺己夺计畜受大祸其或夺计得病男女俱亡披以上戒其每年通共二百二十五日闰月照前皆喜每月中之一定者二分之月春分雷将发生犯者生子五官四肢不全父母有灾宜从今时节尽起借过一月秋分杀气尽盛阳气日衰宜从白露节尽起借过一月此二节之前三后三共七日犯之必得为吉由宜切戒二至之月下至阴阳相争死生分判之时宜从芒种节尽起借过一月冬至阴阳相争死生分判之时宜从大雪节尽起借过一月此二节乃阴阳绝去之交最宜禁忌至节之前三后三共七日犯之必得急急由宜切戒冬至半夜子时犯之皆主在一年内亡后更新日第三虚日三元日犯之减寿五年四礼四离四绝日二舍日犯之皆减寿五年舍日受胎者毛发皆白三伏日前日晦日每月三清日犯之皆减寿一年甲子日庚申日太岁日年相持斋公谢佛日犯之皆灭寿一年祖先亡祭日父母单日
忌日。犯之皆减寿一年。己身夫妇本命三日。犯之皆减寿。丙丁日。天地仓开日。犯之皆得病。毁败日大月十八日。小月十七日。犯之得病。十恶大败日甲己年。三月五七日。七月癸亥日。十月丙申日。十一月丁亥日。乙庚年。四月壬申日。九月乙巳至丙辛年。三月辛巳日。九月庚辰日。十月甲辰日。丁壬年。五己戊癸年。六月己丑日。此皆大不知日。一介因错日正月庚戌日二月辛酉日三月庚申日四月丁未日此因不足之日。据一介五月丙午日六月丁四日七月甲辰日八月一卯日九月甲寅日十月癸丑日十一月壬子日十二月癸亥日阴错日正月申寅日二月一卯日三月甲辰日四月丁巳日此阳不足之日。据一介五月丙午日六月丁未日七月庚申日八月辛酉日九月庚戌日十月癸亥日十一月壬子日十二月癸丑日批以上解其每年俱宜按照时献书逐月查明录出夹在此本遵依境界天际先以境界酷暑严寒犯之的重疾不救烈风雷雨天地晦明日月薄时红线已动犯之成怪物生死白昼星月之下灯火之前犯之皆减寿地忌切以境界庙宇四官堂之内犯之大减禄寿谨造清册之册荒原种牧师救之堂犯之恶神降灾并缠怪物生死人己切以境界欲怒大怒伤肝犯之弊病远行行房百里者病百里行房者死最保最保行房五脏反复空腹犯之伤元神病后犯之辩证复发胎前犯之伤胎故凡有孕后即宜分床绝育一则克遵胎训一则无堕胎之患即小儿胎独胎脆胸腺肝窦由风经前牙肝等病二则所生之儿男必端严方正女必贞静悠闲自然不犯淫逸产后十余日内犯之父必死百日内犯之父必病天癸来时犯之成血麻症男女俱病主起主性寒凉犯之易感寒气薄轻犯之寒气入骨疮气有风一闭夜深就诊一介交合财地因而在旁啼哭五则于乳
焦大雾及灰闪及饮冷茶水，以若过受凉或致即死。一气物两度，勿服春方解药，勿续缩不泄，生病生疮出痘非十分复原，万不可犯，犯则多半必死。目及胃郁或食欲，犯之必瞎，虚劳症虽养好强健，犹需断欲一年，若以为复原而犯，多半必死。伤损筋补好后，犹需戒百七八十日，若未过百日，犯之必死。纵过亦必致残废，过辛苦，过操心，过热，过惊恐，过忧愁，皆不可犯。犯之轻则不及，重则及死亡。按照以上每个月的戒期及天忌人忌等日子扣除外，每个月也还有六七天是毫无忌犯的日子。懂得保身的人，每月最多之三四次，故能疾病不轻，精神强不，而且遇事少必多生男子，后代的身体也比较强壮。而一般刚新婚的年轻人，往往纵欲强身，不知道节制，导致身体衰弱，寿命减短，夫妻不能够白头偕老，这是相当可悲可叹的啊！所以只盼世间夫妻都能够谨守以上的戒期，一则可以保身立命，再则也使自己往后能够享有长寿健康白头偕老的快乐和子孙众多的福庆。损子堕胎也是损害已经生下来的小孩，堕掉仍在胎中的胎儿。分析人的身体至为尊贵，得到人身更是非常的困难。而且人当出生的时候，诸天的天神称庆司命之神定算，可以说是惊天骇地，实在尊贵的难以形容。而且小孩刚刚出生，到底亏欠了父母什么？但是有的狠心父母竟然敢把婴儿杀掉，又与人淫分的女子怀孕之后就堕胎，这种的行为简直就连禽兽都不如，没有办法开导小玉啊。至于有人因为家中贫穷而厌恶孩子生的太多，就在孩子刚出生的时候而溺杀，或是在未出生的时候就堕胎。要知道杀人的罪业是莫可忏赎的啊，物命至为为起尚且想要放生戒杀，况且是自己的儿女呀。凡是今生没有孩子，或是生了孩子养大就死了，或是临老的时候孩子反而先死，这些都是过去生中造下了这种的恶业所遭到的果报呀。不是以前方伟在担任桂西县县令的时候，因为当地的习俗生了女儿之后多不肯养，就把女婴溺死，于是前方伟就恩威并济，重赏重罚，严格的禁止溺杀女婴。
若是杀掉女婴，五家都要受到连坐的处罚。因此而救活了许多的女婴。钱当伟后来升任青州太守，并且享有很长的寿命，子孙都很发达。在西向前方为禁止百姓损子堕胎，就能够获得如此的福报。现在的人应当随时的劝导他人不要犯此恶业，功德也不小啊。故事二，从前郭颖的女儿郭颖凤被两个鬼追射她的魂魄，遍历了18个地狱。他看到最后的一个地狱，有位冥王坐在殿上，大殿的下面则有数百名的妇人依序排列的站着，而且每个人都有小孩抱着他们的脚在哭泣号叫还我命来还我命来。这些妇人有的是因为女儿生多了就把女婴溺死，有的是因为家里贫穷生了孩子养不起而杀掉，有的是因为妻子妒忌且有身孕就把且腹中的孩子打堕掉，有的是因为怀了私胎于是就把胎儿毒死，有的是因为争执打斗触动了胎气而使胎儿流产，有的是因为讨厌孩子啼哭殴打或丢摔孩子致使孩子死亡，有的是因为照顾孩子不谨慎而使孩子死于非命。冥王都一一的加以诘问，每位妇人的身上都被带上了枷锁，而且面容憔悴身体瘦弱看起来十分的可怜。郭颖凤返回阳间之后就把看到的情形都告诉了父亲，郭应就把这件事情写在天宁寺的墙壁上以警惕世人。故事三，妇人杨阿胜自幼贫幼病，晚年更狼狈，临终的时候他自言自语说到，我前生的时候本来是一位医生，帮病人看病的时候没有注意详细的检查病情，有一次有位妇人自称肚子里面长了毒虫，我也不能分辨她已经怀有了身孕，就马上给她服下原花酒，这样就可以把毒虫打出来。结果妇人服下原花酒之后与肚子里的双胞胎一起都死了，因为我看错了病给错了药，因而就杀死了三条人命呀。因私的名官就以个杀人的罪名来处罚我，我在阴间的苦受满之后又处罚我投胎做女人，这一生已经是第三次了，而且生生世世都要做下贱的奴隶，必须经常的忍受贫穷饥渴的煎熬，几乎很少有安宁的日子。我的这种遭遇可以告诉世间做医生的人一定要以我为戒啊。说完之后杨阿胜就死了。结于文昌帝君说儿女不孝父母，
自然会有天律来责罚诸鲁。儿女无罪，而父母却杀掉儿女，这就等于是杀天下的人民呀。而且父母欲杀儿女，为何不节制自己的欲望呢？竟然敢杀人而不顾天理。今是像这种的人，怎么能保证没有呢？我看在丰都鬼城中受罪的人有很多都是犯了的罪啊，因此看是人要积极的反省觉悟，不要使自己加速的遭到天谴呀。附录净空老法师就庆重所问对堕胎问题的开示，摘录自《了凡四训讲记一书》中第343及344页。有一位同修来问我，超度阴灵堕胎有没有效？我告诉他没效。你以为超度就没事了？他说，那万一这小孩生下来是个残障，那不是很痛苦？不如就叫他不生。我们要晓得，生一个小孩残障，那是来讨债的，你欠他的债还不让他来讨，还要杀他一条命。换句话说，你过去欠他的债，现在再加上命债，以后更不得了。现在科学家只看到眼前这一段，不知道后世的因果。因果通三世，这决定是大罪。他说小孩还没有成型，只怀一两星期。我说不行，神是一头胎他就来了，成型不成型没有关系，他一头胎他就找上你了，你跟他过去是就有瓜葛了。所谓报恩报怨讨债还债，如果他是来报恩的，你把他杀害，恩将仇报，以后变成仇人。明明是叫子贤孙来报恩的，你杀害了他就变成仇人怨家了，这还得了？不得了，你做一点功德，花几个钱，安个牌位就能超度，没这种事，那是骗自己安慰自己，不是事实。行多隐蔽，解释行为多是不光明不正大。分析行为隐蔽，例如奸盗邪淫等类的事情，凡是不可与天知，不可对人说的，都是啊。然而其中比较大的，必定是属于淫秽的事情，所以太上把行多隐蔽写在损子堕胎之后，是有他的道理呀。故事明朝冒起宗先生说服梁义北，有位叫张明三的人，随同父亲官职先调到琼崖上任，所住的官舍就在李指挥住宅的隔壁。李指挥的两个女儿十分的漂亮，张明三就暗中的与他们发生了奸情。后来张明三要回福梁老家，就偷偷的带着李指挥的两个女儿一起私奔，先把他们藏在船里。将要渡海的时候，李指挥急速的追赶而至，张明三这时候无计可施，就很快地把两姐妹推落水中淹死了。
十年之后，张明三患了腰痛的毛病，就请了孙医师帮他治疗。在服了孙医师开的药之后，他腰痛的毛病就好了一些。当天晚上，孙医生就梦到自己在荔枝梅附近的海滩捕鱼，海水中忽然有二位女子裸露着身体向他走了过来，捉着他的衣服说道：我们两姐妹是海南地方的人，专程来这里为张明三治病的，难道你想要抢我们的功劳吗？因而就把孙医师拉入水中。孙医生惊醒之后，已经是吓得汗流浃背了。第二天的早上，孙医师就把昨天晚上的梦境告诉了张明三。明三就拍胸叹气地说道：哎，我的罪业已经欠钱了，难道我的死期快到了吗？果然一个多月以后，张明三就死了。在西这是男女间的行多隐僻，而且是互相的受到报应啊。张明三与两姐妹最初偷偷的幽会，而后有一起暗中的潜逃，然而两位姐妹竟然死在张明三的手中，而张明三在十年之后又死在两姐妹的鬼魂报复索命下，可以说是报应的实在太巧妙了，而且丝毫不爽啊。大抵奸淫他人的妻女和害人家的功名，这两件事情是最隐蔽了，也是最伤人心和最伤天理啊。所以奸淫别人的妻女，自己的妻女也必定会被别人奸淫，而害别人功名的人，自己的功名也一定会被别人所害啊。俗话说，暗示之中做了亏心的事情，而神明的眼睛就像电一般的明察啊，所以怎么可以做坏事呢？附录祖师道德开示述则，印光大师说：在凡夫地，谁无烦恼？须臾平时欲先提防，自然欲尽逢缘，不至足发。纵发亦能顿起绝招，令其消灭。喜烦恼尽，不一而足。举其甚者，为财色与横逆数端而已。若知无以之财害善毒蛇，则无灵财狗的之烦恼，与人方便就近总归自己前程，则无穷极患难求救，有喜财而不肯之烦恼，色则纵对如花如玉之貌，常存若解若昧之心，纵使昌济亦作是想生怜民心，生度脱心，则无见美色而动欲之烦恼。夫妇相敬如宾，视妻室为相继继祖之恩人，不敢当作彼此行乐之欲具，则无寻欲灭身，及妻不能育子不成立之烦恼。子女从小教训，则无忤逆亲亲败坏门风之烦恼。至于横逆异端，
居生怜悯心，明彼无知，不与计较。又作自己前生曾恼害过彼，今因此不遂还以修债，生欢喜心，则无恨逆报复之烦恼。然上来所说，乃抚顺出机，若有修大事，能乐我空，则无尽烦恼，悉化为大光明藏。正复高上林书四印光大师说，聪明人最以犯者为色欲，当常怀敬畏，切勿稍有邪妄之萌。若或偶起此念，即想无人一举一动，天地鬼神诸佛菩萨，无不悉知悉见。人前尚不敢为非，况于佛天森严处，敢存邪彼之念，与行邪彼之事乎？孟子谓世书为大，世亲为大，受书为大，受身为大。若不守身，纵能世亲，亦只是皮毛一事而已。实则即是见世亲之遗体，其不孝也大矣。故曾子林中方说放心无虑之话云，诗云：战战兢兢，如临深渊，如履薄冰，而今而后无知免夫。未到此时尚存战兢，曾子谢然，况无备烦庸乎？续复徐书庸书狂念祖老居士说，所以全在当人，全在你自己。你是什么见，你就是什么境界，你就有什么行动，也就是你的下场。没有任何人来管你，都是自主的。地狱是自己走去的，不是任何人拉去的。爆火柱谁哄你抱的，是自己抱的。看成一个美女，赶紧过去就抱。啊，烧死了。烧死了风一吹就活，可是这教训完全就忘了。再看还是美女，还要抱，又烧死了。所以众生就是很顽固，千生万死不能觉悟，不是佛则罚人让他入地狱。地藏经里佛拜托地藏众生，有一毛一尘的善根，就别让他入地狱。所以我念地藏经看到释迦牟尼佛跟地藏菩萨给我们托行时，老流眼流。本段录自黄念祖老居士华严念佛三昧讲记安世全书中所在天狱观此观成时，是得天福听众缘由，是唯因他觉悟方便门，害以娑婆国无疑不爱色，上自诸天仙，下至于早师，凡有行事者皆被野脱逆，但其心众间不斥天渊得福，众欲思衰灭，众情天破观彼巨盈犬贪心何太可，心造一定狗群雄爱彻骨，强者聚其间，弱者绕其侧，以碎思怨者洋洋独自的挖舌迷两耳，惭愧悬不斥，莫有狠心人大仗欧积极，一片好恩情恶性丧魂魄，天上是人间，
其理亦可得。更超天外者，如来大威德。四王天刀立天第一楼探正法经云：四王刀立行欲之时，男女行交，同于世人而不屑经。夜魔天第二夜魔天上，喜相报时，或但执手而为就竟。兜率天第三兜率陀天，以嬉笑语即为就竟，不待相报。化乐天第四化乐天中，共相沾使即为就竟，不待笑语。他化自在天第五他化天中，单闻语声或闻香气即为就竟，不待沾使。问六天欲念知己见智轻为，不知还因此堕落否？答：但有欲念，无不堕落。如正法念处经说，经云：天中大忌福，无过于女色。女人服诸天，将至三恶道，胎欲观此观成实。乐物包胎种种惨状，是为原始其营方便门父母未生前，面目将何在指为投胎时，见欲生贪爱，迎心才一起铺被精血带。从此十月中，四地还旧债，母热食时如受火汤盖，母饮冷水时若握寒冰块，腹中当包满，顶上悬铁带。五内若积虚空洞无依赖，当其灵产育母为父惊骇，眷属绕床前叩首呼天拜。身在两山中，遥遥难出外，入母牵其头，握之如饮带，细提处着手刀剑无能载，放声哭大哭，痛苦不可耐。旁人不是此，鼓掌皆称快，岂知称快人当年亦此态。清夜一思量，堕落真贪怪。此言非一说，勿王经所载。凡夫贪爱欲，生生常困备，无量无边劫，曾见何人待？欲破烦恼君，智者行其帅。主帅是淫魔，魔死于兵败，更将胎行惨，屈至尘其盖。真重世间人，可一不可再。以上三则录自安世全书戒除自慰的方法，摘录自陈海亮大德建设佛化家庭一书。子女自十三四岁至十七八岁，这一时其中实为最可怖的时期，做父母的必须特别留意，防他犯手淫。因为男女一到情窦开时，就很容易犯手淫。其动机大抵是被艳情小说淫戏淫曲淫画以及不良的伴侣等所引起的。男子犯了手淫，必致因为经露面色苍白，形容小腿四肢乏力，时发眩晕，神经衰弱，缺乏记忆力，郁郁寡欢，食欲不振。女子犯了手淫，容易使子宫脱落，发生阴门炎，处女膜破裂，月经间白带下，
头痛腰痛，四肢乏力，皮肤苍白，神经衰弱，记忆力消失。结婚后不易受孕，或受孕容易流产，而且处女膜破裂，日后结婚的时假会使丈夫疑心不真，引起严重争执，关系终身的幸福是很大的。不论男女，一旦手淫，血液就匮乏了，很容易染受风寒、瘟疫、肺痨等症，以致促成死亡。做父母的对于子女，需在适当年龄的时候施以性教育，告诉他手淫的严重性，或够青年健康的关键青春的烈火、幸福之花、结婚与卫生等性教育的书籍，给子女们阅读，使他自知手淫之害而不敢犯，倘已犯了的，就会自己警惕，立志解决了。坊间出版的有一部分性教育书，虽然目的在中部青年勿犯手淫，然而字句不够严肃，或者与男女性生理方面做不必要的数据，于是反引起了青年们的好奇心和幻觉，这种劝告是足以促成他自毒的行为。这真是佛经所说的因药成病了。至于上面述者所介绍的四种书，是绝对有利不弊的。戒除手淫的方法已被入宜清国，不可过暖。二，就寝前用冷水洗涤生殖器及腰部。三，就寝时停除欲念，默念佛号，或观想极乐世界，以致睡去。四，迟睡早起。五，多做轻便运动。六，习静坐，坐不静观，参阅在家学佛要点内在的，不静就想观。七，戒阅淫书，勿看艳情影片，不做会窃语。八，晚餐要少吃，凡含有刺激性的东西，如烟酒、辣椒、咖啡、浓茶等不宜吃。结婚后手淫自然而止。附记忆法华经普门品说，若有众生多于淫欲，常念恭敬观世音菩萨，便得离欲。楞严经说，若诸世界六道众生其心不淫，则不随其生死相续，汝修三昧本出尘劳，淫心不除，尘不可出。纵有多智禅定现前，若不断淫，必落魔道。上品魔王，中品魔民，下品魔女。智者三思复记二礼丙南老居士开示念佛法，要念佛的时候，要把心中一切的事都要放下，不可胡思乱想。三，把六字洪明南无阿弥陀佛从心升起来，从口念出来，再从耳听进去，印入心中，必须想清楚、念清楚、听清楚，这样才能得到感应。
https://plus.google.com/use/0/10407324154956598013 8。茅山道士求道己，在天道的传道历程中，宗教信徒一直是最难度的一部分。香港有一位占信道亲，对道十分虔诚，一家大小都是道亲，唯独无法度他的哥哥求道，因为他的哥哥是茅山道的传奇人。他的哥哥学道术已经到了可以知道过去及未来发生的事，且用符水洗眼后可以看到灵界鬼神，可以直接与鬼神交谈，因此任他弟弟说破三寸不烂之舌也说不动他来求道。因为道是无形无相，没有有相的法术可以折服他。有一天战长天因为要超拔父亲，于是告诉他哥哥，战长庚你不信道没有关系，但是今天要超拔爸爸，所以无论如何你一定要来。千辛万苦地把他哥哥拉到佛堂，原本期望他顺便求道，但他哥哥死也不肯，没求道不能进佛堂，只好让他坐在佛堂外的院子里。庄严肃穆的超拔仪式开始了，战长天虔诚地顶着他父亲的名先跪在佛前，心想终于能为父亲尽点孝道，便传师呼仙时，在佛堂外门口处的之礼也呼叫他父亲的名字。这一是叫呼仙，是呼叫亡灵进佛堂以受名师一指的仪式。这时站在佛堂外面的战长庚亲眼看到他父亲身着污秽破烂的衣服，满面鲜血淋漓地走过来，他一时兴奋拉着他父亲的手直叫爸爸爸爸，然他父亲理也不理，甚至不看他一眼，把他的手甩开就走进佛堂。他父亲是在共党占据大陆以后被共产党活活打死的，他还记得他父亲临终便是个模样，经过了那么久一点都没有改变。不一会儿超拔仪式结束了，他又看到他父亲走了出来，但却换了一身干净的衣服，脸上的血迹不知怎么也不见了，全身散发出一种和煦的光华。他又上前去唤他父亲，他父亲不理会，他又拉住父亲的手，父亲还是把他甩开，而跟着一位面容圣洁慈祥的仙人腾空而上，不久就消失无踪了。原来亡灵得道后便有仙佛来接引直回礼天，这位茅山道士在亲眼目睹了父亲亡灵得道历程，不得不相信天道虽没有神通法术，但确实能超生了死。
于是急急忙忙地冲进佛堂，我要求到，我现在要求到，每个人都以为他在开玩笑，刚才劝你老半天口都说干了，说什么你也不求，怎么现在突然要求了？于是他将超拔时他在佛堂外所见到的一切从头说起，他们才相信他真的要求到了。战长天心中激动不已，一方面欣喜他父亲已超生了死，另一方面他哥哥终于要求到了。电传师随即为这位茅山道士准备办道，他终于跪在弥勒祖师面前，步入弥勒慈悲的大门。而当点传师传三宝时，他竟然看到观音菩萨现身，借着点传师的肉身来点道。他惊奇地目瞪口呆，突然说等一下，他们以为他又反悔不求了，没想到他说这么好的道，我要把全家都带来一起求。于是他立刻赶回家，把全家大小都带到佛堂来一起求了个珍贵的大道。求道以后，他深刻体认到道术虽然可以看到别人看不到的，可以做别人做不到的，但却不能超生了死，学了一身道术而脱不了轮回，学得再多再精都没有用，所以不久把他的徒子喜孙们都带到佛堂一起求道，从此弥勒门下又多了一批生力军。资料来源 http://www.facebook.com/permalink.php/story_bit=433,833,827,780,129,295 and it equals 100,005,062,308,700. 庄子新增了五张星相片。5月15日12点07分。下次在云山之公里一公。三十公。三十公。向老师学习一十公。我想说了啊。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老师我们一起跟大家一起的同学们大家晚安。老师晚安。晚安。大家都很满的上元的时间。是这个时间。那么今天马上就到了我们共同来探讨在我们中华文化的这一部易经。那么待会我们已经进入到五行现编64卦，我们待会就是了解到第三个八个卦离卦，那卦都是离卦。好，今天我们从第四个卦震卦那卦卦当然是不变的。等一下我们再跟诸位稍微重复一下什么不一样真的看一下一下好了。好，那么诸位我们先预售看看第三页和第五页。第五页今天这首歌是第三例第一作者以及第先天八卦的简定叫地同相逢。那么同相逢也是一首老歌那么里面的歌词当然不一样我们先听一遍然后再来唱两遍。
生计，不知这宅如何修修天八卦风险地，下至长江南。Thank you.
Thank you.